有客户说他家里有一台半自动洗衣机需要清洗，这种活倒是挺少的啊。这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怎么拆。就是这个半自动洗衣机，你们看这个旁边啊有点脏，而且说洗衣服洗的不太干净，这里面好多小黑点。这边是洗，这边是脱水桶这边。你们看，这个里面也很脏，看到吧？黄黄的，黑黑的。好，现在我们来开始拆解。首先把这个洗衣服洗衣桶这边给它拆开。然后把这个底盘给它拆下来。我看那个很紧啊，用电吹风给它加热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拆掉。由于这个底盘太紧了啊，这个现在拆不开，那我们就把这边清洗一下，然后把这个弄这个弄可以。脱水桶拆开看一下。哎，刚刚动了脚轨道进来就可以，一体的。嗯，对，一体的，这壳子都是一体的。哦。这边有螺丝修掉了。嗯，这不行了。再把后盖打开。这边又锈了。然后可以看到这里有个螺丝，我们直接把它拧松，不要拧下来，不要全部拆掉。把手这边也有螺丝。然后把这个排水阀拧开，因为这个排水阀跟这个上面壳子是连体的，所以说我们这个拿掉，不然这上面壳子拿不掉。好，现在可以把这个一圈上盖拿掉了。好，拆开了就这样子了。这里面啊很脏。是啊。然后把这个桶往上提，对。拿不出来了，拿出来，拿得出来，往上提一下。我不敢。哦，那我因为下面螺丝我已经拆掉了，那就这个轴的螺丝拿掉了。我去洗洗。好了，打开就这样子的。你看，你这里面还有衣服。然后把这里面全部清理一下，但是我们用水清理一下，这边稍微有东西堵一下啊，水不要从这边滴下去了，把这个电机滴坏掉了，这样清理就可以了。还有这边最主要的就是这个盘拿不下来啊，这个盘要如果拿下来的话，那就全部都能清理到位了。关键这边螺丝锈住了，锈得太厉害了，不好拆啊。因为这个洗衣机没坏，所以说没必要搞破坏了啊。我们只要把纯木给它清洗好，然后把壳子全部给它装好就可以了啊。